太久就能拥有的鸟笼。不是不锈钢鸟笼买不起，是这个鸟笼更有性价比。那我们先说一下它的缺点，再说优点。缺点就是太便宜了。来，再说优点。这么大的笼门口，特别适合训练小八哥进出笼。我们训练进出笼特别方便，挂墙上训练进出笼特别方便啊，这是第一个优点。第二个优点，它是方形的，可以挂墙上。最主要是什么？鸟多要教说话的，可以一个叠一个，一个叠一个，那么就避免鸟对视产生的不学语，这是第二个优点。第三个优点是什么？用电动描述。来，你看一下，这个网垫它是本身是放在最下面的。然后你可以自己做调整，用扎带给它弄上去，调到最高，然后放上去。看到没有？它这个盘底跟这个盘底距离差不多7、8公分。你上面放塑料袋，放那个隔尿垫，或放点什么格子的，你的小八哥永远啄不到。所以你不用害怕你的鸟去啄屎，特别方便清洗。就你看，盘拖出来就可以清洗，特别的方便。最主要是什么？它是烤漆的。比电镀的好，更不容易生锈，明白吗？比电镀的好，更不容易生锈。然后里面这个花椒木站杆是我自己配的，它原配是塑料的，不好用。如果你是养小八哥、养鹩哥的，必须配这种花椒木站杆。花椒木站杆几块钱自己去配一根，洗澡盆毫无压力，不飘鸟。30几块钱，不要犹豫，直接去拍。2只小八哥住着都一点压力都没有。